本期摘要：一、为什么 ABC 不爱和留学生玩？2、大家会不会介意孩子配偶的原生家庭？3、小猪的新视频来了，关于韩红的，又笑劈叉了。4、美国队上场的红牌取消了。5、大家人生最大的不开心是什么？6、不甘寂寞的4、5加女人。7、我看到中国现在的情况是，大家的欲望都很低，没激情。8、梅西网上大翻车，球场玩音的破坏规则。9、情绪稳定，被低估的人生能力。10、困扰我将近1年的咳嗽，原因太离奇了，必须写出来给大家看看。11、大家支不支持婚后2口子钱放一起统一管理？12、说说你干过的无知者无畏的事，事后一身汗。13、美国250岁生日，这波无人机表演可以说是夯爆了。视频。14、特朗普对伊朗上千万人国葬哈梅内伊的哀痛感到震惊。15、小红书上一国女官网买了世界杯 VIP 票，一个人去看，结果被拒不能入。为什么 ABC 不爱和留学生玩？留学生端着螺蛳粉想跟华裔室友套近乎，换来的却是冷脸和尴尬。有人为了融入白人圈不惜当众自黑，有人在身份割裂中迷失，同种肤色下的隐形墙到底有多厚？留学生热脸贴 ABC 冷屁股，反被嘲笑太一本正经。姐妹们，咱就是说，这种热脸贴冷屁股的戏码在北美真是天天上演。发帖的小姐们端着刚煮好的螺蛳粉，满心欢喜想跟华裔室友 Tracy 认个亲，结果人家踩着 ugly 都不理，转头就去 Instagram 发橄榄球队派对合照了。最离谱的是那个 Y-Hung， 为了向白人圈交投名状，竟然当众模仿爹妈的中式英语点麦当劳，以此博得白人朋友哄堂大笑。这哪是幽默啊，这简直是搬石砸脚。其实这堵墙后的离谱，很多 ABC 在身份焦虑中拼命洗白，就怕跟刚下飞机的扯上关系。那种自以为是的亲近，在他们眼里可能就是冒犯。倒是人家纽约的 Amy 活得通透，现在 ins 刷小红书，大大方方承认自己对中国文化上头。说到底，咱们真没必要去强求那种散装家人的默契，看他们为了融入演的赢妈了，咱不如关起门来吸自己的粉。身份认同这事儿，强扭的瓜不仅不甜，还容易把自己整反胃了。觉得离谱的扣1，觉得合理的扣2，评论区说说你们遇到过这种 ABC 吗？大家会不会介意孩子配偶的原生家庭？独立日聚会爆出奇葩婚事， ABC 女儿的混血男友家境复杂，亲妈是专薅白老头羊毛的跑路新娘。男方工资高却坚持 AA， 准岳母不介意女儿倒贴约会费，反倒更焦虑对方的原生家庭。准婆婆专蹦白老头，女婿高薪却让女儿倒贴约会。这位华人网大妈分享的亲友瓜，真让全楼都炸了。男方亲妈是那种靠搬运嫁给80岁老头，生了娃就跑路找下一个的职业选手，这种原生家庭确实是个大火坑。但最离谱的是这位亲妈的关注点，她嫌弃对方家庭背景，却对准女婿的抠门视而不见。男方明明比女方薪水高出一大截，却在约会中严格 AA。最让人累觉不爱的是，因为女儿收入低，这位当妈的还得自掏腰包补贴约会费，这操作简直是把大冤种写在了脑门上。这种男人哪怕长得再帅，工作再稳，骨子里那种精致利己的 WSN 味儿已经冲破屏幕了。在咱们华人圈，这种谈恋爱还要丈母娘补贴差价的行为，简直是顶级厚脸皮。这就不仅是原生家庭的问题，是人品和担当的红灯在狂闪啊！放任女儿在这种关系里沉沦，以后怕是连骨头渣子都不剩。这种婚姻背景要是换做你敢让女儿跳坑吗？觉得离谱的扣1，觉得能接受的扣2。评论区说说你们的看法。小猪的新视频来了，关于韩红的，又笑劈叉了。知名博主小猪针对韩红发布最新锐评视频，内容辛辣讽刺，深度剖析了这位慈善大姐大的公关手段与幕后故事，引发华人网友热议，直呼信息量巨大且极度搞笑解压。猪八戒锐评韩红，这波讽刺简直要把人笑死。这视频里的料够咱们华人网大妈磕一个礼拜的。说实话，韩红在墙内那副慈善大姐大的派头，配上小猪的幽默解构，简直是降维打击。看完只能感慨，有些被捧上神坛后的操作真是让人细思恐极。小猪的嘴还是那么损，把那股子拿腔拿调的虚伪劲儿扒了个精光，看得我这资深吃瓜选手都想撒花庆祝。虽说他是名人，但那股子说一不二的霸道和体制内的味儿，确实该被拿出来晒晒。这年头，看这些高高在上的权威翻车，简直比过年还热闹，完全治好了我的精神内耗。你们觉得他是真性情还是太会演？觉得离谱的扣1，觉得合理的扣2。美国队上场的红牌取消了。
FIFA has officially rescinded the red card issued to USMNT striker Folarin Balogun following intense public and political pressure. This unexpected reversal makes the team's primary scorer available for their upcoming knockout match against Belgium. The decision follows a public statement from Donald Trump, marking a rare instance of FIFA overturning a match official's field decision during a major tournament. Trump's pressure just saved America's World Cup dreams. FIFA finally realized that giving Folarin Balogun a red card was about as popular as a skunk at a garden party. In a move that has the entire soccer world clutching their pearls and checking the rulebook for the presidential pardon clause, the red card has been officially deleted from existence. Imagine being the referee who sent him off, only to have FIFA basically tell the world, yeah, our guy was hallucinating. Balogun is now free to terrorize Belgium's defense, and frankly, the timing is so poetic it feels like a scripted drama. We went from it's over to we are so back in the span of a single social media frenzy. And let's talk about the vibe. When a president gets involved in VAR decisions, you know we've reached peak 2026. FIFA usually guards its mistakes like they're the crown jewels, but apparently, even the most stubborn bureaucrats in Switzerland aren't immune to some heavy-handed American persuasion. Is it fair? Who cares? Is it entertaining? Absolutely. Belgium is probably currently frantically rewriting their scouting reports while US fans are busy ordering more flags and cheering for the art of the deal. This sets a wild precedent. Are we going to see offside calls debated on the Senate floor next? If Balogun scores the winner against Belgium, the internet might actually collapse in on itself. Whether you think this is genuine justice or just high-level bullying, the reality remains, America's golden boy is back on the pitch, and the stakes for the next match just hit the stratosphere. So, is this a win for sports integrity or did FIFA just fold like a cheap lawn chair? Drop your hottest takes in the comments. Does Balogun actually sink Belgium, or did we just use all our luck on a PR campaign? 大家人生最大的不开心是什么？楼主在华人网深夜发帖，自称人生最大的不开心竟是华人在美社会地位低，甚至觉得无力改变很绝望。这种宏大叙事瞬间引来群嘲，大家直呼这焦虑也太跑偏了。嫌在美华人地位低，这槽点全楼大妈都坐不住了。楼主这脑回路真是清奇，别人烦的是裁员、绿卡或孩子教育，你倒好，直接操心起族裔地位这种宏大叙事。我看你不是地位低，是日子过得太滋润，开始无病呻吟。在美帝自由的吐槽生活，难道不比在国内当个随时被晋升、被收割的工具人强？别整天像个 WSN 一样缩在角落悲春伤秋。如果你觉得地位低，大概率是因为你自己混得还不够好，别把锅甩给环境。非要钻这种牛角尖，纯属搬石砸脚。有空去健个身，多挣点钱，世界立刻就美好了。觉得楼主太矫情的扣1，感同身受的扣2，评论区聊聊。不甘寂寞的45加女人。小红书45岁以上女性各出奇招博关注，从卖职场经验到健身擦边，甚至连晒花园都透着不甘寂寞的焦虑。这种徐娘半老的各显神通，让围观网友直呼这波操作实在离谱。以为在看花园美景，结果45岁女主人在玩心机。现在的世道真是变了，咱们华人网的大妈们还在研究怎么省钱买菜，小红书上的同龄人已经卷成了麻花。有人靠卖职场经验装人生导师，实则兜售焦虑；有人穿着紧身瑜伽裤在健身房拼命打卡，明摆着是想博眼球。最绝的是那些发花园视频的，镜头一转必有精致侧颜或低胸特写，这哪是爱生活，分明是爱那点被围观的虚荣。这波各显神通的操作真是让人看呆，有人靠着徐娘半老的姿色打擦边球，用力过猛到让人脚趾抠地。大家都是千年的狐狸，玩什么聊斋啊？说到底，这种不甘寂寞的折腾，也就是想在互联网上赢妈了，收割一波廉价赞美。觉得这算追求自我的扣1，觉得这是老不正经的扣2。你们遇到过这种事吗？评论区说说。我看到中国现在的情况是，大家的欲望都很低，没激情。国内现状堪忧，年轻人不婚不育，不工作不社交，集体选择躺平啃老，官员们则忙于政治学习，生怕被查举报，各界毫无奋斗激情，全社会陷入低欲望泥潭。国内年轻人不婚不育不社交，集体躺平赢妈了。看看现在的国内，简直成了激情荒漠。年轻人不买房不生娃，躲在家里啃老打游戏，连恋爱都懒得谈，彻底开启了静音模式。最离谱的是那帮官员，一个个成了复读机，天天关起门来学思想，生怕多干多错被举报。这种体制下的僵化简直让人窒息。这种环境里，傻子才去投资创业。
没钱、没爱，还没了希望，连世界杯都没人关心，全社会主打一个心如止水。比起美国的自由拼搏，国内这种低欲望状态真是让人感到人间不拆。这就是温水煮青蛙，大家都在等那个临界点。觉得这届年轻人是清醒的扣1，觉得是颓废的扣2，评论区咱们细聊。梅西网上大翻车，球场玩阴的破坏规则。球王梅西这回真的翻车了。在对阵佛得角的比赛中，他不仅趁对方门将还没站稳就偷袭射门，还被指多次带头假摔，甚至对粉丝门将冷脸，引发全网关于竞技精神的强烈质疑。梅西趁守门员蹲着偷袭射门，球王人设他了。咱就是说，这还是那个被捧上天的球王吗？这场阿根廷对佛得角的比赛，简直让大妈我开了眼。梅西趁着哨子还没响，趁着人家门将还在整理位置，后卫还蹲在地上的时候，直接一个冷箭射门。虽然没进，但这种偷袭行为在竞技体育里真的有点败好感。更离谱的是，全场阿根廷队化身影帝，梅西一个人就贡献了3次经典摔倒，靠这种套路断对方节奏，骗判罚。裁判也是偏心到了脚趾缝，佛得角不仅要对付阿根廷，还得对付裁判和 VAR， 这还踢个球啊！最让人生气的是，人家佛得角门将赛前公开表白是梅西铁粉，中场休息想求个抱抱，梅西竟然一脸傲慢的伸手推开，那嫌弃的样子真让人心寒。等最后赢了球，梅西才换上一副和蔼面孔去更衣室换球衣，这变脸速度也是没谁了。为了赢球，连基本的体育精神都不要了，阿根廷这回真是赢妈了，但名声也彻底掉进坑里了。大家觉得梅西这是叫球商高还是叫耍无赖？觉得离谱的扣1，觉得合理的扣2。你们遇到过这种事吗？评论区说说。情绪稳定，被低估的人生能力。楼主感叹人生最高级的能力是情绪稳定，建议在冲突中学会暂停，区分事实与情绪。这种修仙式的自我管理，在鸡飞狗跳的生活中究竟是救命良药，还是让人憋出内伤的伪命题？老公气到脑仁疼，你还在那练情绪稳定？楼主在帖子里一副看透红尘的样子，感叹人生能走多远，全看心态稳不稳。我寻思着，这不就是让咱们大妈在面对那些 WSN 的时候强行深呼吸吗？楼主给了6大秘籍，第1条就是学会暂停，说是夫妻吵架要先安静1小时，甚至1晚上。哎呦，我听了直摇头，这冷战要是搞不好，分分钟变成离婚前奏啊！不过能忍住不把盘子扣对方头上，确实也算是个狠人。还有那个区分事实和情绪，说别人无心一句话别当真，别瞎脑补。咱们网上多少口水战，不就是因为一句话引发的血案？真要个个都练成精，那闲话版还怎么混？虽然话辛辣点，但楼主说要把注意力放在控制得了的事上，这句我是服气的。与其天天盯着那绿油油的股市，盼着哪天能赢妈了才算完，真不如早点洗洗睡，把身体养好。毕竟气出病来没人替，那是真划不来。这种情绪稳定啊，说白了就是别拿别人的错来折磨自己。虽然听着有点像圣母修仙，但活到这把年纪也明白了，心态要是崩了，生活真就全完了。但我就想问问各位，要是摊上那种极品邻居或者奇葩亲戚，你们真的能稳如老狗吗？觉得这种修养太离谱的扣1，觉得有道理的扣2。咱们评论区见。困扰我将近1年的咳嗽，原因太离奇了，必须写出来给大家看看。一位楼主在流感后持续咳嗽整整1年，嗓子痒到怀疑人生，原以为是变异性哮喘，结果偶然发现竟是对牙膏成分过敏，换成盐刷牙后顽疾瞬间消失，原因离谱到全楼炸锅。流感咳嗽拖1年，元凶竟然是天天用的牙膏。这位楼主也是够绝的，咳了1整年，嗓子眼痒得像被针扎，白色泡沫痰吐到怀疑人生，还以为是哮喘变异，结果呢？也就是换个牙膏的事儿。这波操作真是让那些天天吃药的姐妹们听了都得男默女泪。谁能想到咱们每天塞嘴里的牙膏竟然是过敏源？楼主随便刷了个短视频，改用盐和小苏打自制牙膏，嘿，这1年没好的老毛病竟然说没就没了。不得不说，这届大妈的观察力真是细思恐极，咱们以后要是哪不舒服，除了看医生，也真得翻翻自己的洗漱台。到底是现在的科技狠活太多，还是咱们的身体太娇气？觉得离谱的扣1，觉得牙膏真有问题的扣2。评论区聊聊你们的过敏奇遇。大家支不支持婚后2口子钱放一起统一管理？29岁侄女结婚前2年还在朋友圈疯狂秀恩爱，没想到因为非要掌控男方工资，现在闹到离婚边缘。2口子为了钱天天吵架，信任全无，这种经济独裁到底行不行？
29岁侄女强收老公全部工资，当初秀恩爱，现在闹离婚。这位侄女真是教科书级的搬石砸脚。当初谈恋爱时，觉得自己掌控了财政大权，就是赢妈了，天天在朋友圈晒幸福，结果新鲜感一过，全是地雷。男方买点东西是猜忌，女方存个私房钱是委屈，这哪是过日子，这简直是审计现场。现在的男人虽然算计，但要是工资全上交，还得看脸色，心里能平衡才怪。所以说，婚姻里要是连这点财务自由和信任都没有，那离崩盘也就不远了。这种只学到国内糟粕思想的管钱法，早晚要出事。觉得上交工资合理的扣1，觉得应该各管各的扣2。评论区说说你们的看法，说说你干过的无知者无畏的事，事后一身汗。楼主回忆，当年在西双版纳夜驾山路，与夺命大货车盲打擦肩，毕业回广州，竟赶2点坐黑摩托跑几10公里。这种不知死活的行为让全楼感叹，楼主简直是锦鲤附体，拿命在赌。凌晨2点坐黑摩托回广州，这姐们命真硬。楼主你当初真是拿命再搏一个惊喜啊！凌晨2点，刚毕业的小姑娘坐着3无摩托在广州街头狂奔10多公里，这哪是惊喜，这是给爹妈送惊吓吧？真要是遇上个心狠手辣的，现在估计全家人都要请允杯了。还有那西双版纳的国道，20年前那是啥路况？伸手不见五指，全是夺命大弯和闪瞎眼的大货车，你这不仅是无知者无畏，简直是开了赢妈了的生存外挂。这种拿命试错的运气，真不是人人都有的。现在的年轻人可千万别学，这种一身汗的事儿，一次就能让你人生清零。大家年轻时干过什么事后想起来想扇自己巴掌的荒唐事？评论区说说。美国250岁生日，这波无人机表演可以说是夯爆了。视频。美国250周年庆典无人机表演震撼开幕，彻底颠覆传统庆祝方式。高科技矩阵在夜空起舞，告别硝烟味的同时，让全球见识到了什么是顶级大国的视觉浪漫与硬核实力。谁还看破烟花？美国这波无人机秀简直赢妈了！别再盯着你家门口那几捆像放屁一样的炮仗了，看看人家这250周年的大牌面。成千上万架无人机在天上跳舞，这黑科技感简直是把好莱坞大片搬进了现实。以前咱们大妈聚会除了比娃就是晒房，现在看到这阵仗，估计连咱们华人网最能抬杠的杠精都得闭嘴惊艳。这种烧钱又高级的浪漫，真是把大家的审美档次都拉满了。与其在后院被烟雾熏得流眼泪，不如看这场让全美沸腾的科技秀。你们觉得这种无人机表演比传统烟花更有仪式感吗？觉得更赞的扣1，怀念烟花的扣2。特朗普对伊朗上千万人国葬哈梅内伊的哀痛感到震惊。伊朗为最高领袖哈梅内伊举行千万规模国葬，特朗普受访坦言极度震惊，直言原以为伊朗民众都很讨厌他。现场百国代表云集，美国孤立政策尴尬遇冷，反转程度令世界侧目。特朗普看伊朗国葬竟被吓懵，说好的伊朗人都恨他呢。咱川大爷这回真是尴尬到家了，原本以为伊朗老百姓日思夜想等着美军，结果人家国葬现场哭得昏天黑地。这1000万人的阵仗，直接把川普的预期震了个粉碎。这一波美方确实没处躲，本来想孤立伊朗，结果100多个国家跑去吊唁，某大国更是急吼吼派高规格代表去撑场面，真是物以类聚，生怕别人不知道他们和独裁政权是一路货色。虽然川普嘴硬说震惊，但这戏确实大，简直是联手打脸。不过咱大妈说句实话，这种眼泪里有多少是发自内心的，有多少是迫于压力演给世界看的，大家心里都有数，毕竟在那种地界儿，不哭怕是连细软跑的机会都没有。觉得这场葬礼是真情流露的扣1，觉得是大型演戏现场的扣2。小红书上一国女官网买了世界杯 VIP 票，一个人去看，结果被拒不能入座。一名华裔女性在休斯顿官网购买世界杯 VIP 票，独自观赛却被告知手环领完禁止入场，疑似门票被他人冒领，当事人因语言不通维权受阻，引发网友关于歧视和霸凌的热议。独闯休斯顿看球反被欺， VIP 票竟成废纸，谁在捣鬼？咱大妈在论坛看的真是火大，这妹子官网真金白银买的 VIP， 一个人兴冲冲去看球，结果保安一句手环发完了就给挡外头了。这明显是有厚脸皮的 WSN 冒领了手环，管理方却拿受害者开刀。最让人捉急的是，这妹子英文不好，关键时刻嘴笨真是要了亲命，找了保安也白搭，最后只能眼睁睁看别人狂欢。在北美混，光有钱买票不行，没点底气真会被人当软柿子捏。这波到底是球场管理太烂，还是看人下菜碟的歧视？
遇到这种事儿必须现场报警硬杠，千万别自认倒霉。觉得离谱的扣1，觉得该忍的扣2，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